经常钓万斤大鱼的钓鱼老都知道，你不会只招强于18钓者跟这种大鱼较真。而这几位钓鱼佬用螺纹钢和航母子弹所做的鱼竿就来到湖边，直接飞起100万斤大鱼。但下一秒，一条50万斤鲤鱼跃出水面，给钓鱼佬们来了一个黄雀在后。春天鲤鱼，完蛋了完蛋了，这大鱼怎么还活着啊？有机结合螺鱼被吞天鲤吃了，那可就不得了哦。放心，他不可能得逞，老夫等的就是这条吞天鲤，太极钓法。哦哟表，接老头好赚哦。吞天鲤鱼，真当我不存在吗？哦哟表，接老头好帅哦。嘿嘿，100万斤河螺鱼终于给钓上来了。表哥，以后咱们也要盘一条这样的大鱼哦。不错，你这个合格的钓鱼佬。姜老，我曾亲眼见过吞天鲤的可怕，吃多少长多少，这种鱼可不能留，拼了命也要将其钓起来呀！还记得以前还有过一条半个晚上就长到300万斤的呢。您真的打算退休了吗？时日不多了，不过有你在，我放心了。不负姜老期望。太极钓法，以柔克刚。行了，就送我们到这里吧。哦哟表哥，记得常联系哦，有大鱼记得叫我一起哦。放心啦，再见了表弟。回去后找几个黑坑盘盘，你们2个的钓鱼技术已经算是仙人级别的了。哦哟，钓鱼瘾又犯了哦。前面好像有个村庄，咱进去问问有没有钓友知道好钓位。奇怪，这种山卡拉怎么可能会有村庄？都与世隔绝了吧？哦哟，出发出发。奇怪，这村庄的人呢？你就是对天翘嘴巴，饶命啊！你有利用的价值，我不吃你。据说你们这一类鱼都会点钓鱼佬的语言，对吗？略懂一二。告诉这个村庄的钓鱼佬，他们的贡品从每年缩短到每个月。若是下个月我没看到贡品，就让他们自求多福吧。这是逼我们的村庄走上绝路啊！村长，要不请一个钓鱼仙人过来吧，不然这食人鱼我们拿他一点办法都没有啊！不能让那些家伙进入村庄，这个计划我们还得执行半年。你先带点人，然后把准备贡品给那条鱼吧。那些家伙在干嘛？怎么感觉来了一个不得了的村庄啊？你们是谁？外来人，带着鱼竿，看来还是钓鱼佬呢。抄家伙，上！怎么办？怎么办了？我们不会也被送去喂鱼吧？哦哟，动手干什么呢？该死，这钓鱼佬咋那么厉害？说，你们为什么养一条食人野鱼？我们村庄不欢迎外人，劝你们赶紧离开。哦哟，好串哦你！这些家伙好像在养着一条什么鱼，投喂这么多肉类食物下去。妈呀，这么大的食人野鱼！哦哟，出现那个打龟佬被吃了哦。断竿哦，带我去哪里钓鱼哦？北冥有鱼，其名为鲲，鲲之大，一人钓不下。哦哟，我们是钓鱼佬哦，去钓鲲。鲲不过也是一种鱼而已，只不过体型比正常鱼来说更加庞大。我觉得我们也有实力去钓那些玩意。听说一条鲲的价格可不菲呢。这深山老林的，里面真的有河流吗？不知道，碰碰运气，没有也就算了。北冥，你这小子还知道回来？老爹，我最近在外头实在混不下去了，回来陪你养养鲲得了。
真是丢人！出去给我把今天的养料准备好。还是老家的生活好啊，再也不用跟那些钓鱼佬们争夺了。北冥，